这个地方真的是爽，同学都不用穿，直接走到水边。我们先来漂漂这个小浅滩，看看有没有，有没有。神仙蓝钓50鱼啊！我现在是下午1点。好，下到那边。哦呦，有死鱼，这是条什么死鱼？反正有死鱼，看到了，看到没？飘飘飘。今天的温度很大哦，已经多少？25度了。对面是一个大大的出水口，在下游是很多桃花的，但是上游还没看过，所以说今天拿着自行车来，全部看个遍。这个是杨柳河啊，兄弟们！哎呦，差点打到对面的树子上去了。这抛头就是抢看了微波轮，然后杆子又是1.8米的。上面这里飘了一下，没什么可。一般像有那种很多桃花的话，第一杆就会来很多可的。这里呢，我还没看到什么溪流饵料包包，应该还没有人到这里来溪流钓过。看到下面有个钓鱼人呢，哦，2个，3个，我还说没人钓鱼哦，3个钓鱼人，有钓鱼的啊，兄弟们，这个标点没错的。